奔驰和 CVT 走到一起，它会是什么样？1档没了，空档又响了，2000转。空档加油门2000转啊，特别明显。哪里坏了？你看看，啥玩意儿转，啥玩意儿坏了？带你看看啥玩意儿在转。不开玩笑的跟你讲，这个车的电脑经过我手的不低于1000个，但是这个声音啊，头一次碰着。通过这个油底盒来看，里边都是金属碎屑，应该是哪个轴承或者是轴刮。压力缸还好，这是响的主要原因。这个轴啊，轴的前面是靠这个外缘来固定，靠这轴承来固定。这个表面啊是和这个轴承接触的，这个上面啊也是麻木蓝来、阿不嘟嘟的。挂上档之后啊，这个轴就不转了，但是在 P 档的时候啊，它是一直在自由旋转的。所以说啊，响声是从这个轴的轴承传出来的。轴承表面啊磨损出来的这个凹坑啊，特别的明显。我这么费劲的拆啊，就是为了把这个轴给拆出来，然后把这个轴呢一并给它修好。这里边啊全是凹凸不平的，光亮这个位置呢是没有磨到的，里边这个位置啊是和轴承彻彻底底的接触这个面，所以说呢，就为什么挂上档之后跑起来再响，但你不跑它不响，怠速着的时候加到2000转嗷叫回来，第一个主要原因啊，看一下这个链条到底有没有问题。这个是奔驰的链条，它是在压力缸上面这么来完成运转切换大小的，这个链条没坏。我们来和这个日产的链条来做个比较，这是日产的，不论是个头还是长度，你看看比这个日产的大了多少，所以说链条没坏，主要的问题就是这个输入轴的轴承个例啊，不是通病。